你知道我喜欢你吗？我不想知道。但是我要必须跟你说，我喜欢你。我喜欢小鹿。我希望他也喜欢我。小鹿，我喜欢你。 我该怎么开口告诉你？我是你真心。我到底能不能当小鹿还是女神？这辈子再也不想见他。我就是。陆天行就是小鹿，我承认。对，都是真心的。 不管是小鹿还是陆天行，都是我爱的那个人，你知道吗？